好，今日大家搞早吼，好。哦，来，咱呢是大人吼，90外岁啊，80外岁啊，诚心诚意读经，增加智慧。哦，咱找准备一下，要读经哦，先爱来双手合作伙，要开经期吼。咱呢双手先合作伙，要来念佛哦啊。好来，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开经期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因为要学这话唔捌字的要学都无简单呢，拢听迄音尔，咱就念较慢的安尼啦各位前人大家好，来原来迄字较大字迄边，发这波罗蜜多心经啊！好，来各位前人大家好，即马就要来读发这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发这波罗蜜多时，照遍五蕴皆空，度一切菩提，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亦无地，亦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以发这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以发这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发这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成就，是无上就，是无顶就，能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发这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好，咱家己较过来念的念好声啊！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用台语念的啊！要困前的，较过来念的，较袂做梦。好，各位前人大家好。
嘛就来，有爱上读经翻一本啊，好来，有孔子讲的上一本啊，孔子讲的上，了，准备一下。咱若会忝，咱就介绍一下啊。咱若记早就该食茶啊。咱念较慢的安尼。好，各位前贤，大家好。咱即马特别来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为天，了不起落灵山地，莲花印证可三性，落在中原三圣地，大净祖传红可心，天亲修缘挂圣河，山海时至点心经，分雷震开无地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间中华庙，九莲圣教归上圣，莲花老庙随玉线，修缘天化在高东，南北两极连庄树，分缘高设在中央，老庙降下通天桥，呼应山前对合同，平日要上归家去，思念东来弥勒经，用心思念佛来求，今年去朝圣，即日西来别用主，用二点摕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思念，三灾八难不爱亲，要上成佛勤礼拜，相持聪明智慧心，又听舍人胡说话，乐宣弼马念无声，老庙降下真天咒，用心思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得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神佛来对贺，报事灵动查得清，三观大地诸比诸，正罪天泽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福吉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智慧菩萨救众生。今年36愿将，五百灵官紧随紧，辅助弥勒成大德，保佑乡里必安宁。北方金母为将随，清炼弘法显神通，撇起坐骑惹日月，调整心罗七宝星，规定北方为岁首，肃清诸恶挂大兵，大救元人向义女，挥功落地化为平，四海灵王来度道，
国家相会去定空，十方天兵护佛家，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得三阳弥勒尊，无妨天力驾下生，修福南延归正宗，往来坐下真言就，传下东来大藏经。今日差路上思念，写信不敢来见心，思念一遍心通大，思念两遍得超生，思念三遍心归下，妄两邪魔化为定，修持劫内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念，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口修。哎呦！会当念佛陀上介好，礼佛一拜做免形而刷数好，袂觉地做，念佛一声福增无量好，增加足地福报，安尼。好，各位贤贤大家好，今仔就要来读《必孝经》，天地忠孝。孝东先，一个孝字专家安，孝顺灵性，孝顺主，孝顺主地必灵贤，孝是人道第一步，孝主车世即为先，自古忠臣得孝主。君选贤臣以孝良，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独感谢亲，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戚莫讳言，少乎人间不识孝，回心复孝千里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灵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女强男，福禄皆由孝而起，天将孝子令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内有孝语，孝父面上带孝言。公婆上边临尽孝，有乐孝来有乐贤，女一宿名称合孝，三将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小欢，孝子方人就款孝，孝化丰硕人品端，生前孝子正家贵，死后孝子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力大，孝灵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把孝传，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先祖愿为孝，
灵后就是好儿男，为人灵百父庙后，下陪孝子照杨环，当上父庙不知孝，不孝受强莫怨天，孝子明大太和尚，日后出地自然安。亲在定孝不知孝，亲属知孝就慧然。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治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民安。我国皇顶皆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灵孝不在贫和富，善体亲心是孝男。兄弟和睦即为孝，阴阳两日把孝传。孝将咱厝建真孝，孝养满人生亲缘。父庙相传正义孝，孝事官管亲影单。赶紧孝来光阴快，亲有五孝就有天。生前为孝，方为孝，死后尽孝多往然。孝顺全家孝是宝，孝是温和孝美感。苗哥贵女上知孝，乌鸦反复孝亲缘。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是可怜。必行万善孝为首，当知孝义是根源。念不行善也是孝，孝中分力超九天。大哉孝福，大哉孝，孝义无穷，孝无边。此篇故故不离孝，离孝人伦颠倒颠。念得十遍千个孝，念得百遍万孝传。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必孝天。天气较冷下，若会寒的，爱准备衫的，搁加领挂衫来哈。好，各位前贤大家好，今仔就要来读道之宗旨，定天地，礼神明，爱国忠恕，敦品忠礼，孝父庙，重师尊。信朋友，好乡邻，灾恶向善，光明五伦八德，遣发五教圣人之恶止，达尊视为公常之鼓励，悉心得路，照戒修真，恢复本性之自然，批发良知良能之至善，既立立人，既达达人，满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既世界为大道。礼运大当天，大道之行也。
天下为公，专显以灵，感性修补，个人不独亲其亲，不独自其主，事恼有所将，众有所用，又有所长，官管不独废职者，该有所有，男有分，女有归，地起地啊，不必从于己，令其不出离心也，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听，得切乱接而不作，故为好而不避，是为大同。好，各位真贤大家好。今仔就要来读《太上清净经》，老君话大道无形，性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人我；大道无名，中庸万物。我不知其名，中名曰道。无道者，有清有毒，有动有静，天清地毒，天动地静。南清如毒，南动如静。根本有满，以生万物。清者毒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悉界归。吾人心好清，是心了智；人心好静，是欲见智。将灵见其欲，是心自静；静其心，是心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未平，欲未浅也。灵浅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形，形无其形；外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唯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既无，无无亦无，无无既无。当然相即，即无所即，欲其灵性，欲亦不生，即是真正。真常应物，真常得性，常应常静，常清净义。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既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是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令我之者，可传圣道。老君话，上士无精，下士好精。上德不德，下德即德。积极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妄心。既有妄心，即生其心。既生其心，即着万物；既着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又苦身心，便造毒药，流浪生死，相甜苦海，应失真道。真常之道，我者自得，
第五道者，相清净义。好，今年迄个哦，咱食一个茶咧哈，迄个一个串咧安尼吼。嗯。了，对，哦。安尼食一个茶咧，啊，拿糊淡淡安尼，病毒较袂走入去安尼。啊，若惊感着，拢爱用盐水焗喙，较袂着迄哦，迄啥物肺炎迄个吼。好，各位真贤大家好，即马就要来读诸子治家一言，黎明即起，扫扫定途，了瑞月正结，气分辨色，观色问候，必亲自检点，一足一番，当时来处不严，惯时惯理，经念物力为坚，以迷雾而丢谬，武林较而骨正，自封必须谦弱，宴客切勿流连，气躯即而结，安好性金玉，饮食欲而精，凡所如珍馐，不能花恶，不无良田，三果六宝，是因道之门，地理切标，非贵邦之福，东福不良顺利，切忌严重，祖宗虽晚，这事不可不行，子孙虽愚，经书不可不读，其心不及谦朴，教子要有义风，莫贪意外之财，莫饮过量之酒，以见挑莫益，无占班仪，见强苦亲邻，自家温顺，刻薄成家，理无求晓，伦常乖顺，立见消亡，兄弟约吉，自分多润感，中有累月，宜发俗慈严，应妇言，乖骨肉，岂是丈夫，重资财，不父母，不成人子，嫁女得家婿，无所重聘，娶色求淑女，不计互廉，见富贵，自身欠用者，最可耻，有贫穷而作交太者，见莫信，其家改正常，常即中乡，处世改道言，言道必实，不是势力，而能必高官，无贪口福，而自杀生禽，乖撇自私，非我必得，非自甘，家道难行。压力恶小，又必受其累，屈自努成，急即可相依。亲兄发言，安知非人之亲属，
同忍耐三事，因事上经，言之非我之不是，自平心暗笑，是非无量，受因无无，凡事当流于地，一理不疑在我，人有希情，不可成道即心，人有何患？不可成必行心，先欲人见，不是真善，恶向因知，便是大恶，见识而起淫心，何在邪路，力愿利用暗境，何言子孙，家门和顺，虽用孙不给，亦有疑患。不可早完，即弄托无疑，自得自乐，学书自在圣贤，为观心准君国，修分安宁，顺时听天，为人欲处，处好经验，自辟罗书，自主自家即研究。即摆过来三如经爱读诚久咧咯哈，对一个我甲翕一个我紧，翕一个我接翕我紧，各位真贤，大家好即摆要来读三如经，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色相远，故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即明表，得民处，自佛法，断其土，度燕山，有义方，教五祖，名苦勇，用不教，夫之过，教不严，书之道，自佛法，为所宜，有佛法。若何为？欲不道，不生气，人不怕，不知义。为因主方小时，亲属友，食礼仪，中九灵，令温舍，孝于亲，所当执，用数岁，令用礼，第一中。以先知，修好地，处见门，地无数，色无门，一二十，十二百，百二千，千二万，三载者，天地人，三公者，日月星。三公者，君臣义，父子亲，夫妇顺，发春夏，发秋冬，处暑时，运不强，发南北，发西东，处暑风，应河中，发水火，木金土，处五行，分河数，时间者。教之贵，十二支，助之害，发风道，日所典，发赤道，当中权，赤道下，混乱极，五中华，在东北，发江河，发会济，处处得，水之纪，发大华。
相形形，出五岳，山之灵，发树龙，发光香，出市民，国之良，发仁义，礼智信，出五常，不用文，地所生，有草木，出植物，遍水陆，有强虎，有鸟兽，出动物，灵非种，道鸟属，灭书籍，出六国，人所食，马牛羊，皆犬死，出六穴，人所事，发喜怒，发爱哭，爱恶欲，七情苦，清七王，急迫迫，出五色，木所食，身苦甘，急心寒，出五味，口所含，见焦香，急生锈，出五嗅，鼻所嗅，手土急，木色金，是有毒，乃八阴，发病相，发气日，出世生，以调协，得正祖，父以心，心以主，主以孙，子祖孙，子贤经，乃九族，人之伦，父主因，夫妇长，兄则友，弟则强，中有事，有依病，君则敬，臣则忠，出食义，人所动，动顺序，勿违背，斩主推，大小公，子孙满，五福将，礼乐社，约书数，多六业，金不屈，为书学，人强尊，知识义，讲说文，有古文，大小段，礼错记，不可乱，略讲学，苦机还，但落选，令之源，还分亡，事讲究，常分果，名故独，为学者，必有错，小学中，记事书，论语者20篇，君地主，记贤言，明主者7篇记，讲道德，说仁义，作良阳，乃通契，中不偏，阳不逆，作大学，乃正主，修修者，治平治，事事熟，好平通，如六经，四科通，四书易，礼春秋，学六经，东讲求，有连山，有归宗，有九易，三易详，有颠磨，有混刻，有细明，数之二，五九公，作九礼，度六官，尊地体，大小大，主礼记，出圣言，礼乐备，发国王，发雅相，何事师，东方应，四季亡，春秋作，有不变，必善恶，三团者，有公羊，有则事，有国良，经义明，皇托主，传其要，记其事，五主者，有孙阳，文中主，急怒中，行主通，托主事，可舍下，地将死，
自虚龙至皇帝，贺三皇以将士，当有无何二帝，将益顺，将清圣世，下有富，上有通，有文武，清三河，阿团主，阿天下，自别在天下下，同法下，各和尚，立别在，至朝王，至有武王，至道朝，八别在，最中九，周德当，皇宫队，兴干戈，上有岁，四春秋，上建国，五霸强，七祥春，迎进士，四建平，团二世，楚汉争，自作英，汉业建，至孝平，东孟传，公武兴，为东汉，数百年，将伊变，魏蜀吴，晋汉鼎，贺三国，克两晋，宋哲纪，苗鼎时，为南朝，杜金陵，郭元贵，分东西，吴文州，以歌节，大治隋，一土武，不再还，七通书，东阁左，披义书，都随乱，通国基，二十环，三百载，鸟灭之，国内改，鸟当尽，一汉州，清五代，皆悠悠，严崇英，九州县，十八环，南北分，辽以金，大清帝，元灭金，绝宋世，以道讲，朝天台，有十年，国作废，太祖兴，国大明，贺洪武，杜金陵，大成祖，天燕京，16世，至宗真，宽严肃，跳如林，李创出，新气魂，清世祖，定经明，净曙风，克大定，有空阳，立天家，民安富，地节宽，道含干，变乱起，是应化，妖多辟，动公号，传统药，传九地，万清物，业明兴，会地地，立宪法，建民国，古今史，专在诸，在地乱，地兴衰，事虽还，复有处，书其一，汉书二，条汉三，国治数，兼正经，三通鉴，读书者，考实录，通古今，欲秦末，好理想，心以为，标以书，色以书，色中年，书行托，高圣贤，上天下，调中令，学罗伦，比技术，学车勤，比步变，下铁杆，比武术，车地面，调炎凉，水气果，比不告，自勤苦。如龙吟，如应雪，加水平，合不绝，如虎心，
如果甲清水螺又可读所罗转27四法分学术集利基诺又会比逆小心以李周书玉量和82对大典回读书第几行重清义逆小心以立志应8岁令应师比7岁令父期比应5人清期逆游学东校之大文基令变琴下道温令应引比女子请聪明逆男子当自敬当留案当7岁以心当作正如立虽有新医术逆游学免日地有为者亦若是劝修也皆修行多不学黑为人谈破事风亮力人不学不如不有自学壮自行将帝君下敌民用名声显父庙公义节如意福因为主金满盈我教主为一经勤有功而无益该自在而免力三如经中辛苦好听了哦咱唔老地只老狗爷爱补的无歹势咱像有一只老狗爷爱补的苏罗传就是迄个苏东坡因老爸啊苏东坡足出名苏罗传27四法分学术集笔记诺有会笔倪小生于作书玉量和82对大庭开导书第几行强清倪小生于立志这种讲得足侪高人啊人个年纪遐侪岁啊嘛是足高的好，来各位前年，咱大家相契合作伙，要来读会用文愿以出功德，普及于一切，我定以众生该共生福道今仔来要搁回向咱各位前年，大家本人报家己的名，有做条慢慢调单彩运。今仔日咱是大人90外岁啊，80外岁啊，诚心诚意来读经有一点点功德也要来回向咱的7世父母报答爸母因咱辛辛苦苦诚心诚意读经，有一点点功德要回向咱的7世的师长啦，咱的老师长官长辈教育之恩感恩咱辛辛苦苦诚心诚意读经有一点功德要回向咱的冤亲债主功德要回向冤亲债主的兄弟最重要咱读经有一点功德要回向咱家己本人咱前年大家本人拢有得功德大家拢得功德，大家前年拢有得功德大家前年拢得功德拜记大家身体健康平安拢会当来读经功德回向大家拢欢喜，或者皆大欢喜咧上介好咧感恩就食茶咧会忝就介叫一个介听拢听咧咱天气较冷，爱家己注意咧来寒咧，衫较济来啦。衫里底，袂少我衫。因为今仔日较冷哩注意好，感恩谢谢。
啊，若要读出千字文的，咱另外来接触的，咱来学千字文。哦，啊，然后真诚心的学国语，注音有法会咧。